晚安，大家。探景女婆，我化个妆。你在睡觉。我等下化完妆就要把它吵醒了。冬天到了，猫咪会很好用。我最近都会把阳台的门打开，然后让它出去。走走。要去阳台走走。他一定觉得很冷。我的手太瘦了，什么？刚好吧。他跳不出去啊。在阳台遛猫，笑死。给我一点时间。再给我两分钟吗？我的眉毛，我的眉毛哪里可爱？可惜猫又不在于人，欸，你们觉得放这种音乐怎么样？这比以前放的那种好。
而且这种感觉很 chill 很舒服。你们可以先看你们，我可以陪你们聊天。你们看看几岁，我陪你们聊天。音乐种类很多元。冷冷的天放个秋秋的音乐，很棒，很棒。来开个暖炉。喝个热红茶，舒舒服服，是吧，姑妈？谢谢可红。Good. 阿三大宅阿三，对啊，那个阿三大宅阿三。最近天气变好了，这两天很冷，明天会回温一点点，虽然还是很冷，但是会上升几度。虽然还是冷啊，可是今天真的很冷，而且还有下雨，对吧？阿三对啊，阿三带阿三。嗯，你怎么起来了？我他是伸个懒腰继续睡。是新买的？不是不是。我已经很久没有买阿三的东西那探集是阿杰唯一重飞，差不多吧，笑死。网页费是不是差点忘记发？我礼拜天本来要发，但是我那天不太舒服，所以我就意识到22号已经是最后一天了，笑死。IG 密码忘记其实是有可能的，你知道吗？大家，这是非常有可能的一件事情，真的。早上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就是身体很不舒服，然后超反胃的，彩排前就已经很不舒服了，然后开始前也很不舒服，
我超怕我跳不完的，我真的很怕我后面直接消失。对，一片白纸，太夸张了。看着我的表情逐渐不汤，对，因为其实我真的一开始就真的超级不舒服了。听说离开乌梅就好了，没有啦，我跳我一，因为我开始前有吃药，吃胃药。我开始前我吐了两次，哎，我真的吓死我自己，真的吓死，我真的超怕我没办法表演。然后我吃胃药，图图给我的，然后吃了之后有好多，然后姐姐公司姐姐也有去帮我买胃药，吃完就好，真的好很多了，到后面真的好很多了。没事的，我现在已经好很多了。不是真的痛，不是，我觉得不是吃坏肚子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但是我从早上要去乌梅的路上就开始不舒服。而且我得了什么巨肠恐慌症，一开始要出发去乌梅就开始不舒服，笑死。我有吃早餐，我有吃早餐，我也有吃午餐，而且我觉得那午餐其实蛮好吃的。我有吃早餐，我都有吃，但我真的不知道什么。我在弄妆法的时候，姐姐说我看起来快死了，而且我觉得我前四手，我觉得我前四手其实我完全就是我很多时候是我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不觉得很可怕吗？就是我会就是一下子不好像不在这里，然后我又突然回来，就是哦，好，我下一句是什么？我下一个动作是什么的那种感觉。我觉得我，对啊，可是我吃个胃药真的好很多，回家睡一觉就没事，笑死，超瞎的。靠着身体记忆在跳，真的，真的。你直接退场，我有退场，我说我第四手撑不完，哇，还没画眼睛耶，天啊，还没画眼睛，不是手，我觉得不是真的不是手，我觉得有可能是因为我前天睡得不好，比较晚睡，然后睡不好，然后可能早上起来冷掉，冷到
之类的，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这样，然后坐车又有点晕车吗？吗？不知道，还有眼睛。我睡到23小时，夸张。无我的境界，恐怕。看我跳的有气无力，连汗都没流，就只有乖乖是吗？巴拉。抱着探姐的时候有事吗？Hello， 他们讲。啊，画了就好看多了。化妆镜不是就才没有嘞。阿姐化妆道具很多钱的，我有很多吗？看起来好淡哦，我的眼妆看起来好淡哦，为什么？我的眼线不会拉，我没有画眼线哎。我没有画眼线，我不太会画眼线，我都是请老师帮我画。晚安。眼线吗？不会画。我眼线，如果我请老师画的话，我都叫他，我都就是希望老师帮我画往下的。会拉长是不会到很长哎、欸，就是正常的。他睡翻了，好可爱。那是不是我放在家里监视探姐才不是雷？淡淡的好啦，你说我的妆呢？晚安。
眼睛为什么那么白？我觉得因为我用我旧手机播，应该它有设定关系。我也不知道什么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还是我调看，能不能这样呢？对比开大一点，会看起来比较黄吗？好奇怪哦。镜头雾的旧手机，居然还没有被抓破的阿三，对啊，目前还没有，没有任何玩具目前是破掉的，相机超棒，会显到他什么？我这个也有他啊。这只的手机是多少？忘记了。为什么要把地调黑？这样也没有很黑吧？我怕你们看的荧幕太亮之类的不舒服。你先骑车，抠抠生气指甲，啊，你说敲荧幕吗？哦，指甲比较长一点啦。阿奇的敲，谢谢卡木伊。黑指甲跟毒蜘蛛真是绝配，耶！我是消光黑。我的睫毛，今天画得很认真耶，发生什么事？心情好，画好看一点。突然间就要洗掉了，漆油黑，看见。不要谢，为什么不谢？梦之真的很凶起来，已经。探吉感觉今天很累，有吗？没有啊。
现在让他睡，他半夜他就起来了。没有，其实不一定。我真的已经，这样好点吗？我不知道怎么办。第一次没有跑来跑去的探景，我等一下就让他跑来跑去。我发现其实直播化妆可以实验。因为其实平常我也都没有在化妆，就是直播跟工作会化耶，就学校很少化。我发现其实直播化妆这样也可以试试看吧，有比较翘吗？有吗？好像没差。我没有新玩具啊，新玩具，我没有新工具，化妆玩具没有，很久没买了。谢谢朱咪，无法给出染评，没关系，我自己看得开心。OK， 结束结束，不要再画了，太浪费了，等一下就要关直播了。同学来看直播，同学不会来看我直播啦。而且我去学校都戴口罩、戴帽子，直男都好看。谢谢阿翔，谢谢小梅江。醒了。看即将，还没醒，阿翔还是很朦胧的状态，好可爱啊！先给他醒一下，给他自己醒。进入直播，没错，先到七点。今天到七点呢、啊，看起来好可爱，真的。刚醒来在看，真的。他刚眼神真的就是半开，然后掉掉的，然后就超好笑。只好牵着他。辛苦啦大家。
房间冷吗？还好，25度，舒舒服服。想说炒股票500元，阿姐真的在穿家，人家就说姐，大家可以回家咯，笑死！眼睛一直都很大，真是可爱。又躺下去了，躺下去了，躺下去了，还要继续睡，笑死。没有人说我眼睛小啊，他继续睡，他真的继续睡。今天是炭治郎阿姐到第一个寒冷，这个冬天是第一个冬天啊，第一个寒流。两个都可以，这里啦，这里，笑死。刚睡到一半，脚麻起来，神真的骗我，以为他要起床了。谢君，谢谢玉人。应该只是刚开始就可能感觉就会。我还记得去年跨年有多冷。不过我因为都待在家，所以没什么感觉。待在家感觉被吹冷气。谢谢玉人。又湿又冷，真的讨厌，讨厌死了，超级讨厌。终于可以抱着炭几去暖，吹暖气了。还能有我的跨年，真的依然超赞。我说吹暖气。
新竹跨年到底什么时候才来找我？新竹巨光，我说吹暖气 ，Hello， 吹暖气。今天有特别美吗？谢谢。嗨嗨，谁田中吗？谢谢君。暖气没有鸟叫声好吗？哇哦！我还没吃哎，那些鱼，我会每到七点下次。对，我会每到七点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，巴拉。羡慕吹暖气，只能多靠飞飞举房度过。你也可以吹呀，进来。边走边看，差点踩到狗狗尾巴。哎，你给我好好走路，君。狗狗可怜。而且很危险，好吗？美到最高点，这妆还是蛮完美的，完美完美，没有，只差没有眼线、唇蜜、修容、睫毛膏。每到七十岁就是，你先吃饭好哦，再见。到七点马上就变不美了，没错，没错，就是那个南瓜变马车，那个是什么？白雪公主吗？是什么啊？灰姑娘，灰姑娘，天哪，公主是猎物不行。阿姐，管乎！你房间没有暖气，还是以前传统？你可以买那种，就是地板上一台的那种啊。我是那一种哎、欸，不过我换冷，我因为我冷气前阵子不坏掉嘛，然后房东帮我换一台，然后那个冷，这个现在这个冷气是有冷气有暖气的。但是我之前那一台是没有暖气的，我之前是用在地板然后一台的，可那个真的超暖的。我需要修容，是需要修的吧？这一块，这首港湖 B 牌接得到，对吧？我是不是有进步？我丢得到，好不好？是吧？是吧？哎，姑娘，哎呦，很难哎、欸，很难分哎、欸。仙女奇缘，阿杰是不是小时候都不读这种童话故事的？不知道哎、欸，可是我觉得他们就很难分啊。像那个大野狼的是什么？是白雪公主吗？然后被针刺到是睡美人。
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很不知道。小红帽。那白雪公主是什么？白雪公主是什么？白雪，先杜瑞拉。怎么啦？我不知道啦。我不知道什么。小矮人，小矮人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小矮人，小矮人的那个不是就是吃毒苹果，然后有王子去亲他就醒了吗？白雪公主是魔镜。七矮人，所以那个是白雪，我真的很不同化，笑死。卖火柴的小女孩我知道啊，那个呢，大野狼那个就是小红帽哦，她不是公主，我误会了，我以为是公主，笑死，太夸张了吧。我跟童话故事不熟，真的。三只小猪我知道啊。小矮人就七个前男友，而且还是同时，笑死。龟兔赛跑有啦，我有看过。小时候都看什么？不知道。小时候都看什么？三只小猪有带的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看我要请陆爷爷帮我啊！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他是迪士尼，但他一定有买迪士尼，对不对？这样你要跟人家说他要在游艇站，可以耶阿翔。你跟陆爷还有另外两个人一起买的是你 plus， 可以看看变成音爆叫阿翔吗？可以啊，我等一下下播再拍。阿姐看起来是王菲，对，我是 Netflix 派的。我没有买迪士尼 Plus， 我没有买。小孩子都不看迪士尼的是什么？不过我真的好像从小都没有很喜欢看那种公主东西，以前不是都会有那个什么芭比的那种卡通电影吗？我真的完全没兴趣。看迪士尼在睡觉。双击打开。小时候也不会想要玩那种玩具，芭比娃娃什么。
一直叫爸爸买遥控汽车给我。难怪比较喜欢环球影城，对，而且环球影城有阿三，而且我觉得是环球影城真的比较好玩，我真的觉得环球影城比较好玩。你也都玩车站哦，然后还有那种就是木头的那种轨道，然后就是会有很多种，那你就要自己组合，然后自己建造轨道，然后给火车跑的那种，我也超爱的。我都会跟我的表弟一起玩。暴走兄弟没有，好高级的感觉，感觉还不错哎。那个好像是我堂哥吗？还是表哥给我的？给我们家的，就他们的小朋友都长大了，就会给我们家。两年没去了，以前每年都要去玩柯南解密，没有办法。现在我也好想出国，讨厌。弟弟到爸爸，弟弟没有，弟弟也是啊，他有时候也跟我玩那个火车，他就是在玩男生的东西。哪天营运出童话城写阿杰扮小红帽 hashtag 大野狼，什么意思？叶晨，刚才玩怎么灯光换法？因为不舒服，完了就没事了。希望我毕业旅行，希望可以一起出去玩。你上次去了谁不一个人慢慢逛，不知道是自由还是寂寥，就要看你的心境了。阿姐跟憨憨一样，直播是有话留言对，等，我有在避免，可是有时候忘记就会一直敲到。你可以先报名七矮人吗？没有七矮人，因为我分不出童话角色。你说为什么我不看？是因为我分不出来吗？而且小时候都把弟弟当成芭比，我就没有吧？而且怎么了？前面我们在讲说我对童话故事很不熟。然后我不喜欢玩芭比娃娃，喜欢玩布布。小时候有喜欢的玩具吗？我小时候喜欢的玩具哦，好像没有特别喜欢的哎，好像没有。我小时候都跟男生玩，我小时候都在家里玩，都跟姐姐。小时候吗？还是说多小的时候？国小的时候都是跟住在附近的邻居，然后还有姐姐玩。我比较像是跟屁虫啦，因为其实邻居的年纪都跟姐姐差不多大，然后我也没有玩伴，所以我都只好跟着他们。我不是很怕，我没有怕他，我只是对他很小时候很崇拜他的感觉。
你也都跟表跟表弟玩，然后你表妹在旁边哭，因为那个很 Papi 笑死，表妹应该要妥协一下哦。弟妹都是跟屁虫，就是我。爷，公主路爷，谢谢庄莹。弟弟在当我的跟屁虫，没有哎、欸，我没有。到我国小高年级的时候就搬到现在这个家，然后那里就没有。就是小朋友，不过弟弟好像也有跟附近的一个小朋友变好吧。谢谢瑞瑞。小时候都被哥哥揍，你说你哦、喔？你小时候都被哥哥揍吗？阿俊，没有小朋友，感觉真的很偏僻。没有哎、欸，新家比较靠近，比较靠近人多的地方。旧家是因为就是一个很像一个小村庄，然后刚好住那里的小孩都是我姐姐那个年纪的，就是那么的刚好。没有人可以跟，没错，瑞瑞。我们在新竹不是有五个加巴子？什么时候说了？什么时候了？雨。小村庄的才不是嘞，可以等出国去迪士尼合照会，我会叫错人吧？我根本认不出来，是谁？白雪公主，仙杜瑞拉是谁？仙杜瑞拉是谁啊？谁？仙杜拉就是灰姑娘啊！是哦，是哦。我真的不知道哎、欸、哦，所以他变身之后就是还是灰姑娘的名字，就是叫仙杜瑞拉，还是他变身之后？我先不要去迪士尼，笑死了。长发公主我好像是这几年才看的，一下
哦，本名白雪公主，不是白雪公主，我要爆炸了。灰姑娘的名字就叫做仙杜瑞拉。OK。Oh my god。我去了一定会被坏皇后还是后母嘴爆。我跟谁比较熟？我觉得我记得最清楚，我绝对不会搞混，就是睡美人，就是那个被针刺到一直睡觉。可是其实我对他们的每个故事都没有非常了解。阿拉丁知道啊，啊，他那个公主叫什么名字？一名灰姑娘，快被我搞混，笑死人。DJ 悠悠，睡美人本名我不知道。哦，茉莉公主，对，哇，你们很厉害耶！你们怎么都知道？太厉害了，你们太厉害了。以后解放还要记海外粉丝名字，哎，你们看，我都很难记得这些鼎鼎大名的公主名了。我记得你们，我是不是很厉害？推广一下握手券，还没点的赶快去点。得意的好不好？还没满啊，很感动吧，瑞瑞，长发公主叫乐佩，你们真的很夸张哎，还没满，那个第一天的第一步，林杰，还没满，小乙，奇奇弟弟之类比较简单，公主名堂，奇奇弟弟这两个我也分不出来啊。前一秒明明搞不清楚，怎么突然等一下？换个角度想啊！你看我的公主名都记不起来，我记得你们。OK。哦天哪，路野，你真的很夸张哎！分得出来汤姆猫杰，汤姆猫杰入手，这太好分了吧？分不出来是怎样？以下哪个公主在卡通里没被王子亲？不知道。你们是公主大师，公主真是感觉有点快，公主戏，公主戏啊 ，OK。没被林杰记住的，看来都是公主。哎，西兰，山
迪，我知道啦，瑞瑞。小耳朵，对不起，我尽力，好不好？我尽量。陆爷是公主系主任啊，原来是主任啊，陆爷，你们太厉害了，怎么办到的？谢谢田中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没有名字的是谁。看来瑞瑞想成为公主啊，蝴蝶，蝴蝶也不错啊，你懂吗？詹詹公主是什么？叶志怀，公主梦，公主梦是什么？公主梦是什么梦？成为公主吗？要怎么成为公主？这世界上有什么国王可以让我成为公主？有什么王国啦？有什么王国？王国可以让我成为公主？妈呀！第一次叫瑞，他们就叫张张，他叫张张，张张还是卢卢，又张又卢。远的要命，王国，真的愚人。女王风，对啊，当什么公主啊？要当也当女王好不好？对嘛，对嘛。冰雪奇缘我没看欸，我没有看冰雪奇缘。史瑞克，史瑞克 ，Fiona， 嘿，哇塞。但其实睡美人是应该是哦，没错，人你要出门去考期中了，你现在在考，为什么？加油，小雨，好好考，不要睡觉。嗨，小翔，小翔。今天是不是特别冷啊？今天跟昨天对不对？对啊，我没有看冰雪奇缘。
鼻塞了几次。希望下次有公主装，谢谢，让我想象一下公主，感觉很尴尬。我是不是变胖了？好像没有。我穿冷袖，对啊，家里没有很冷，家里25。妈祖不了解，不了解，不了解，没丢。法法跟肉肉一定又是被分的样子，对啊，这是他们的形象。公演最后不是在紫衣服是哦，肚子很好，结束就好很多了。有吃药，有吃药，谢谢金。吃饱了，恭喜，谢谢金。看到吗？看到吗？这个搞什么？拿起笔不要。我认真觉得可以耶，笑死！等下试试看。其他字都好好的，不过雾面本来就比较难顾啦，它只要有掉就会很明显。没关系，拿起笔补不行吗？阿翔问啥？可以吧？这样以后你会觉得什么？我是不是都是起笔？怎么可能？雾面比白色还难过，对呀。跟大家借点精油，请他上台北，是不是有点太麻烦了？然后可以省钱。
好讨厌哦，讨厌，好讨厌哦，讨厌。光是起笔画，对啊，好臭，好臭。反正只有一条，还可以忍受啦，就一下子而已嘛，没有关系。直接换新的，过几个礼拜吧，过几天吧。哇，他今天一直在睡耶，他今天真的一直在睡耶。晚餐点个墨鱼面，我没有很喜欢吃墨鱼面的，不知道什么。应该起码撑三个月才好，我现在嘛，现在应该一个月一次吧。冬眠猫，冬眠猫。汉景过来，我想抱抱你，汉景。算了，不吵他。我们不要理他，等下就睡着了。再讲你他妈的行李箱。我55分念排名哦，大家。再讲你头猫的行李箱，取暖失败，真的，我失败了，讨厌。孩子长大了，不要娘啦！探出一个头，原来睡着了，迅速一个迅速，谢谢阿凯，谢谢瑞瑞。汉吉起来念榜吗？汉吉。汉景，你起来陪妈咪好不好？嗯，好啦好啦好啦，不要吵他啦！你要陪我吗？
起来。点排名，点排名喽！今天的第十名是陈，谢谢陈。好，我们继续。第九名，瑞瑞，谢谢瑞瑞。第八名是阿北，徐阿北，谢谢。第七名是钟莹，谢谢钟莹。第六名是玉，谢谢玉。第五名是听，谢谢听，谢谢听。第四名是静，谢谢静，谢谢静，谢谢静。第三名是樱桃猫，谢谢樱桃猫，谢谢樱桃猫。第二名是草莓酱，谢谢草莓酱。第一名是玉兰，谢谢玉兰。哎，你干嘛划我的手机？哎呦，你不要跑走嘛！爬下来的。点进去，谢谢玉然，谢谢今天的第一名玉然，耶耶。收到吗？哎，给完就跑走。叹气无奈，叹气跑走了啦。好可爱。
看几下没画的，哪有他画了好不好？还有打鼻影哎，娘娘，不要玩这个。戴口罩，眼睛一直起雾，口罩戴好啊，小姨。谢谢今天大家陪我直播，陪我聊天，看我直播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，晚安，奶奶。奶奶，奶奶茶，奶奶庄姨，奶奶夜 life， 奶奶玉儿，奶奶静，你干嘛？基本上是瑞瑞，奶奶欢家，奶奶米酒，奶奶夜 life， 奶奶静，奶奶阿兰，奶奶奶奶歪歪，奶奶巴拉，奶奶阿凯，奶奶陆爷。奶奶为气氛打湿，奶奶刮胡，奶奶小姨，奶奶可乐王，奶奶耳朵，奶奶原来福，奶奶玉，奶奶萝莉，奶奶凯，奶奶洛克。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